就在全世界很多地方已经迎来2024年新年之际，即将结束2023年的美国却创下了一项极为血腥的记录。根据该国知名枪支暴力统计网站"枪支暴力档案"的记载，该国在2023年一共发生了654起大规模枪击案，是有这项记录以来的史上第二差，仅次于2021年689起。根据枪支暴力档案的介绍，大规模枪击案是指在不包含任何枪手的情况下，有至少四名受害者中枪的枪击案。而在过去一年里，这类案件在美国一共发生了654起，共导致超700人死亡，还有近2700人受伤。同时，这654起大规模枪击案的记录还是自2013年该网站开始统计全美国的大规模枪击案这项数据以来第二血腥的记录，仅次于2021年的689起。但值得一提的是，2023年在大规模枪击案中被杀的总人数其实是多于2021年。2023年的这一数字目前已有710人，而2021年的这一数字是667人。伤者方面，2023年目前是2685人，2021年是2786人。不仅如此，美国2023年的这组大规模枪击案的数据还有两个讽刺之处。首先，从枪支暴力档案的统计，美国2023年的凶杀案数量以及美国所有死于枪支暴力的总人数其实都是比前一年减少了的。一些美国的地方媒体也在2023年末时纷纷推出报道，称当地的凶杀案数量比前一年出现减少，但这种些许的改进并没有对解决大规模枪击案的问题带来帮助。其次，也是更讽刺的一点在于，美国去年曾推出了一个被美国媒体称作美国历史上最重磅的控枪法案。当时美国国会两党的政客们都吹嘘说，这个名叫更安全社区法案的控枪法案能改善美国的枪支暴力问题。然而，这个被当年五月美国德克萨斯州小学枪击案催生出的法案，却不仅没有改变美国的大规模枪击案仍然十分严重且十分致命的情况，反而在法案推出的次年后，一切都更糟糕了。